第一次交到很多朋友，第一次坐公车，第一次跳舞，第一次谈恋爱，第一次初吻，当然还有许许多多的第一次，包括你要相信我的用心。如果连自然都会淹水的话，我会笑你一辈子。从以前被大姐二姐保护着，过着拘束的生活，现在我终于可以感受无拘无束的快乐了。突然觉得外面的世界是那么多彩多姿，现在的生活是多么的快乐。当然做梦也没想到我的初恋是跟一个这样的女孩子。喂，你那么久在干嘛啊？快点。倒数我不害怕。好冷哦，你突然带我来这里干嘛？宝珠姐，我有一份礼物要送给你。没事送我礼物干嘛？当然有事才会送你礼物啊。你先把眼睛闭起来。搞什么神秘啊？赶快闭起来嘛，不可以偷看哦。好啦，不可以偷看哦，偷看是住哦。可以了。9点钟，你在唤醒我；10点钟，吃饭来陪我；你在护着我，快乐难过从不偷懒。身边，你为什么会送我这个？6点钟，终于下班了。因为我小时候很喜欢粉红顽皮豹，每次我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我都会跟他说话，所以
顽皮豹就代表我，以后只要宝珠姐你心情不好的话，你可以跟他我说。达浪，跟你抱着我，跟你看着世界流动，这个样的爱像你的存在，给我的生命添了一份可爱，分享你的爱，分享你的现在，过去过了，慢慢感觉我的未来。九点半上去帮我把顽皮豹拿下来。十点半准备洗澡了，你在我身边。可是我花了很多时间才把它弄上去的。所以你觉得我把它拿下来会比较轻松吗？你没有学过柔道啊。可是我没有学过轻功啊。上去。梦里继续逗你笑，悄悄地告诉你我内心的秘密，傻傻的我是太有福气，你是我身体里的时钟，什么时候都让我感动，你想我想的谁做我做的梦，陪着你不可能每一秒钟与你跨过爱情。没事吧？啊，没事没事，我没有在担心你哦，我是在担心那只顽皮豹，如果它有一点瑕疵的话，我就要把它丢掉。宝珠姐，你是白痴吗？我是开玩笑的啦。不过如果有一天我要把它丢掉，那你要有心理准备。什么心理准备啊？那就表示我连你一起不要了。宝珠啊，哦哦哦，你不要有了顽皮豹之后就不要我了。嗯，原来是宠物。哟，你以后日子难过的哦。我们分不开，时间来证明我们相爱。虽然每天都过得那么愉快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有时候看到宝珠姐，总是觉得她有心事，不知道在忧虑什么事情啊。先吃这个好不好？嗯。请问两位要吃点什么？这里不欢迎你。你在干什么？赶快跟他道歉。被泼的人都没讲话，你又是谁？你这家伙，你打了。我走。你问我为什么要泼陈宝珠，你问问他自己，他心里最清楚。宝珠姐，那个人是谁啊？干嘛泼你水啊？他是我前男友。我去相亲，高兴的话就去啊。相亲我就是比较高兴，如果你是有钱人我就不要去相亲了。
我要跟宝珠姐求婚。我只能跟有钱人交往，你这个穷小子怎么养得起我啊？再见。我恨你一辈子。我要你做我的女朋友。但是你也没有忘记林达浪。大多数人都怀念过去的人，而不珍惜身边的人。或许这个香骨头根本不想再见到我，所以我要请他搬家了，让新的房客住进来。最后，我只想跟他说，无论你在哪里，我都希望你可以快乐。窗外的天气，就像是你多变的表情。下雨了，雨陪我哭泣，看不清，我也不想看清。离开你，我安静的整理无人揭晓的剧情，我的泪流在心里，学会放弃。听你的声音，一点点清晰，你的呼吸像雨滴渗入我的爱里，真希望雨南下不停，让想念继续，让爱变透明，幻想给我勇气的人你了。周围的雨滴一滴滴累积，无奈的事情像初见爱导演已经心动想当演员了。其实咱们的恶魔导演可是比演员们还爱演还爱秀，看来导演似乎有朝目前发展的企图心，就请大家一起来帮导演打打分数吧。只要不喜欢大家就好，再聚再一次好不好？我们还在演，还在演，再见可以再一次吗？我为你做醉酒，要说再不，谢谢宝哥真哥。才有一分钟，你这个香菇头！要当一个好人，要认识我，要怎么去对他好？所以从今以后，我们就没有任何的关系。嗯。